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6月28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挥还有胡一进老师啊。今天是周末，关于胡适的消息比较少。我看了一下今天网上谈的比较多的是黄金大跳水，牛市还在吗？6月27日晚间，国际贵金属突然猛烈跳水，截至发稿，伦敦这个黄金现货价格跌至3273美元，金价为何大跌？一天跌幅超过50美元。这个黄金期货价格跌至3289美元每盎司，二者均触及近4周以来新低。确实这个最近这2个月这个黄金是高位震荡。就在这个高位震荡恐怕也给很多人造成了巨大的损失很多炒金的人恐怕是很难赚到钱了。品牌金饰跌破1000元大关。我记得这个现货这个黄金这个品饰那个饰品就是金条那个金戒指在这个1000块钱一克是反复震荡。这个品牌金价方面，6月27日，金店足金饰品价格普遍回落，周大福、周生生等品牌报价996到998元每克。国际金价已经连续2周下跌，近2个交易周累计下跌 5%， 再度失守3300美元每盎司关口。那金价为什么在这儿波动这么大呢？根据世界黄金协会分析第一个是中美贸易紧张局势暂缓，提振了投资者的风险偏好，推动股市强劲反弹，同时也削弱了对黄金的避险需求。第二个是地缘政治风险显著降温。这个地缘政治风险显著降温，这个值得商榷是真的降温了还是说暂时降温，对吧？是过几天过一段时间是不是又升温，这个都很难说如果是这个原因的话，那后面金价说不定还要反弹。第三个原因说美债收益率攀升。第四个原因说全球黄金 ETF 需求转负。总之在这个位置做多黄金确实也是风险相对来说比较高。我们看一条这个关于股市的新闻，这个新闻也比较重要，这是新浪财经发的，叫证监会严肃查处财务造假案件，首次对配合造假方同步追责。什么意思呢？就是以往这个上市公司财务造假，大家也知道这上市公司财务造假它肯定涉及到一批人，就是很多企业配合它，也就是上市公司的上游供应商下游的客户总有这个配合它的。当然有很多是不需要配合的比如拿假公章对吧？这个拦截快递、拦截什么信件，咱们在以前节目也介绍过有一些不需要你配合，拿假公章、萝卜章，你就能上市公司就能虚构跟这个央企、跟什么宝钢、宝武，你想跟谁都行，反正你就刻那个萝卜章，你就能跟他发生什么合同，发生业务关系。但毕竟有很多还需要这个上下游配合的，如果上下游配合的话，那这个事情造假就更像真的，对吧？但这个上市公司的这个审计机构会计师事务所上门去，无论是函询还是上门去核实他都会配合，那对审计来说就非常难了。所以说往年证监会对上市公司造假，他只能处罚上市公司，他对上市公司的上下游客户他没有权利处罚，他也处罚不到人家。那最近呢，证监会就要处罚这些配合上市公司造假的，也就要打击这个造假的生态链。证监会表示近日对南京粤博动力系统股份有限公司，简称粤博动力，这个已经退市了涉嫌信息披露违法违规行为，依法作出行政处罚事件告知书，除拟对上市公司及实际控制人、相关董监高等造假责任人依法严惩外，还拟对2名配合造假主体一并严肃追责。经查，2018年到2022年，粤博动力通过虚构新能源汽车动力总成销售等业务，虚假出售资产等方式虚增营业收入和利润，相关年度报告等存在虚假记载。我会拟对粤博动力及相关责任人给予警告，并处以3080万元罚款，并对其中2名主体采取8至10年证券市场禁入措施。在粤博动力财务造假过程中，于某、霍某提供其控制和联络的多家公司配合粤博动力开展虚假业务，与粤博动力构成共同违法，我会拟对其分别处200万元、30万元罚款。对此，对发现涉嫌犯罪情形的，我会将依法移送公
公安机关追究刑事责任。第三方主体配合串通上市公司实施造假，双方乃至多方形成利益链生态圈，是近年来资本市场财务造假的新特点，不仅扰乱市场秩序，且严重污染市场生态，必须予以严厉打击。我会一直积极探索，通过多种方式实现对配合造假方严肃追责。于去年6月，联合公安部、财政部等部委制定了关于进一步做好资本市场的财务造假综合惩防工作意见，确立了财务造假综合惩防体系。那么在粤博动力这个造假案里面，证监会对2名配合粤博动力造假的这个企业进行了处罚，这个也是证监会这个首罚。后续说证监会还将综合运用直接立案处罚，移交有关部门主管部门处理，移交公安机关追究刑事责任等多种方式，全面强化对配合造假方的追责，联合各方共同塑造良好市场生态。这个是个好事但是这里面也有很多问题也就是证监会你自己的这5000多家上市公司都管不好，你其他的非上市的企业你能管得着吗？能罚得过来吗？造假的上市公司对吧？配合造假的这些上下游企业恐怕有10家、50家或者几家，它这个倍数都是几何倍数增长。你证监会有那么多人吗？这第一个。第二个，你证监会你要罚人家，那你得叫有理有据就是你得根据法律哪一条，这个归你证监会管，对吧？证监会只管那些上市企业，或者是你上市企业就已经到证监会备案了，准备在他那上市的这些企业归他管。也就是说，简单点说就是证监会你有没有扩权，这个恐怕相关的法律体系完善，靠几个部门在一起搞个什么工作意见，这个恐怕就于法无据法律授权你的事情现在都有问题，都搞不好。没有授权你的事情能搞得好吗？当然我们希望他搞得好他真的如果能把这个造假生态给他遏制住，也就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以后没人敢配合上市公司造假，对吧？我要配合你造假，我这要罚我受不了说到造假这个因为咱们这造假那是明目张胆的，对吧？造假可以说无处不见。你比如说这个某些新能源汽车企业，这个我也不知道它是不是造假对吧？这一款新车一上线1分钟还是2分钟还是3分钟就卖出去20万辆。为什么是20万辆呢？因为它一年的产能就这么多，1分钟卖掉，那车好像是20多万一台，2个小时以后好像3个小时以后这个数字就变成20多万还是30多万辆。也就是说短短的2-3个小时它就它卖的车就是700-800亿，一年的产能几分钟就卖完了。如果它的产能是100万辆的话，它100万辆都能卖得掉。这个不是开玩笑的，这个是创造了人类历史上自从有这个汽车以来有这个车以来这是创造一个记录就是历史上你别管你宝马还是奔驰还是什么乱七八糟的车，保时捷，你都没有过这样的历史，就是几分钟卖几十万辆，创造奇迹人类工业革命以后的奇迹就被这样的企业创造出来了。这你不服是不行的这个到底有没有造假，这谁也不知道你要说他告你这个第一财经他有个报道，对吧？这个大家知道这个0公里二手车，那就是这些车企造假的一个表现，对吧？一个途径，一个手段。这第一财经它就一个报道它叫一探节目谁在贩卖全新的二手车？二手车商称有车辆来自官方门店，一辆行驶里程不到200公里的新车，摇身一变就成了二手车平台上的准新车，并且价格还降了好几万。到底是谁在贩卖这些全新的二手车？第一财经记者实地走访深圳线上线下二手车交易市场，在这里热门品牌新能源车的准新车比比皆是，而针对车辆来源，线下二手车商和线上二手平台工作人员却呈现出了不同的说法，其中有来自个人，而有的车辆居然来自官方门店，甚至是二手车交易平台的集中采购。在全国乘用车库存高企的背景下，如何建立一个更加透明、诚信的汽车流通体系，将是摆在中国汽车产业面前一道绕不开的考题。大家看视频对，内城复兴那个是24年的就才24年，150公里，对，这不就相当于新车吗？对，但是它比你去买新车就便宜了6万元。一辆行驶里程不到200公里的新车，摇身一变就成为了二手车交易市场上的准新车，进行打折出售。相比于官方门店的价格呢，便宜了好几万。对于消费者而言，真有这样的好事吗？这些二手车的车源又是从何而来？带着这样的疑问，我们走访了深圳的线下的二手车交易市场。
在这里出售的并非只有滞销的冷门车型，反而呢有许多新能源的热门车型的准新车也在这里出售。而记者深入探究这些车辆的来源时销售往往归结于车主的个人行为。那像你们这种会有，就是比如说跟 4S 店会有一些合作，然后有那种比如说准新车啊，或者是试驾车这样。基本量少都是个人车主，都是个人车主，对。我们在线上的二手车交易平台也发现有不少新能源品牌的热门车型正在销售，记者呢也以消费者的身份进行了线下的预约试车。而这里的车辆来源又是哪里呢？它这种准新车的车源是哪来的？是我们公司集采过来的，我们批了15、16台特斯拉，然后都卖了，相当于是官方过来的。对，然后我们不光集采特斯拉，比如说红旗，我们批了100多台，然后就放在每个店卖。从工作人员回应来看，正是这些手握大量资金、具备强大流通能力的线上平台，扮演了0公里二手车产业生态中的关键角色。他们与 4S 店建立起一种共生关系，以批量采购的方式消化经销商未完成销售目标而被迫冲量的库存。这些车辆在完成注册后，便立即以二手车之名进入了另一个销售渠道。我们也是跟很多 4S 店有合作，他们为了冲销量也会低价卖给我们，但是你们肯定是买不到，就是像我们也买不到，只有说公司层面能买到。因为很多他门店的话是达不到那个销售的额的，他只会说是在不亏本的情况下把车能卖给我们。除了我们这种大公司以外，是没有其他这些二手车商他是没有这个能力去一下去收购几十辆这种车子。官方门店工作人员也对记者表示，除了车源以外，车辆交易后的质保也是二手车的隐忧。你买二手车肯定是为了划算嘛？对啊，就是差不多为了个能便宜2、3万、3、4万。对，但是我想知道一下，您这些的一些售后服务怎么办呢？因为新能源跟车厂家绑定的太死了我只能跟二手车商去找售后。你只能跟二手车商去找售后截至今年5月末，全国乘用车行业库存高达345万辆，持续处于历史高位。0公里二手车乱象，某种程度上是中国汽车行业高库存压力的投射。建立这种信息的强制披露的这种机制，这也是对我们的市场整体的生态，包括对消费者权益的一种保护。现在造成这个0公里二手车数量激增的这种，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好多这个厂家也好，还有这个二手车流通商也好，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可以对这种国补呀、地补有一种套现的这种途径。那如果我们在这方面能够监管更加精准、精确一些，那么是不是会对这个套现这种现象会有一些这个遏制？日前，商务部已召集各方就0公里二手车问题展开专题研讨，如何平衡企业消化库存的需求与保护消费者权益的底线，如何建立一个更加透明诚信的二手车流通体系，将是摆在中国汽车产业面前一道绕不开的考题。这个第一财经叫一探究竟，你不管怎么说这都是汽车行业里面弄虚作假，对吧？这个披露出来这些新能源汽车那都是上市公司，他们这个卖车这种营销方面造假对吧？咱现在还不能说他财务造假，在财务报表造假，这个现在还扯不上这个，但是他营销在造假，这个或多或少也涉及信息披露的问题。就是我们现在很多人都感觉到现在明显因为工作难找，收入下降，房子不敢买，有的买了房子的后悔，对吧？按揭贷款还不起。但是通过这某些车企这3分钟就卖20多万辆汽车，对吧？那每辆车20多万呢，小30万呢，这发现没钱的是自己，还是有钱人多而且愿意花钱的人也多老说消费降级，消费低迷，你从这儿看，哪来的消费低迷也不存在什么消费降级也就是说这个老百姓有钱，他为什么不花呢？是因为你没有好产品，能不能得出这么个结论，对吧？你其他的车企，你能不能学一学这个友商，1分钟卖20万辆呢？还要补贴干什么呢？对吧？国补什么省补，那不是多此一举吗？你只要把车造得好看，对吧？你营销跟上了，一晚上卖个700亿那国补大家知道吗？国补一共才3000亿，对吧？你再来几个企业，你也这么玩一下，那顶得上国补这个充分说明这个大家还是有钱的，也愿意消费，只是你没能提供好的产品，所以大家不买，你的营销跟不上，所以大家不愿意掏钱。这个有关部门能不能得出这么个结论？我觉得其他的这个造车新势力，其他的新能源汽车也应该学一下这个友商，对吧？以后大家
标配啊，这新款车型只要一发布，立马就是1分钟30万辆。统计局啊，再根据这些车企发布的这些数字，那就可以得出咱们的吧，不是稳中向好啊，是高歌猛进呢。所以我是建议啊，这个造车新势力啊，这些新能源汽车赶紧学起来，不要老学特斯拉了，特斯拉已经落伍了，淘汰了啊，要学这个某些车企的核心能力就是营销。这个胡锡进老师啊，我看他发了一个微博啊，对这个3分钟大定突破20万台，1小时突破28.9万台，连创新纪录，对这个现象是深信不疑啊，并且表示祝贺，认为这是对中国制造业大潮向前奔腾中的每一朵耀眼的浪花，以及对托起中国制造业强劲生产和供应链的每一个支点，我们都要珍惜。总之啊，胡锡进老师啊，就好这一口啊，对这种轻产是遥遥领先啊，是一种发自肺腑的自豪，鼓掌就完了，深信不疑啊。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